一起低头来祷告。亲爱的阿爸父神，感谢你在这样子主日的清晨再次聚集我们在这边来唱诗歌来颂扬你，谢谢你这样子的爱我们，谢谢你赐给我们宝贵的耶稣，使我们所有一切过犯在耶稣基督的宝血里面完全的被遮盖，完全被耶稣爱所取代。主啊，谢谢你的恩典乃是何等的长阔高深，比我们所求所想的还要高还要深远。主啊，谢谢你这样子的将我们的过犯抹去，就好像东离西有多远，主啊，你使我们的过犯也是这样子如此的 离我们有多远。主啊，谢谢你这样子的爱来充满我们，不管是今天是带着喜乐的心情来的，或者是背负着劳苦重担来的，都求主耶稣基督你的爱来深处我们的心，使我们都能够在你的爱里面得到完全，除去所有的惧怕，因为在主你的爱当中是没有任何惧怕的。主啊，谢谢你这样子的拣选我们，在我们认识你以前，主啊，你就已经拣选我们的，使我们都能够用尽一生来竭力来追求你、渴慕你，使我们已经认识你的，主啊，我们要更加的在你的灵里面成长茁壮；还未认识你的，主啊，也求你亲自用你的圣灵来感动他们，使他们能够来回转向你。求你亲自用你的一个能力来保护我们，来防备在我们的一个外面来做我们的守护，使我们都能够站立在你的磐石上面来更多的认识你。主啊，谢谢你创造天地，谢谢你的话语一解开就发出亮光，谢谢你在我们的人生当中做我们脚前的灯，路上光来指引我们。我们恭敬的将以下时间交在你的手中，求你的圣灵亲自来引导我们，求你的圣灵亲自开我们的眼、开我们的耳、开我们的心，来更多聆听你的话语。我们将以下时间排列在你面前，恭敬的祷告、仰望、祈求、赞美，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，阿们。